我是鲁豫萧依婷，欢迎来到 Asia Delight。本视频是由 Genius 冠名播出。平时炒菜我们都是清炒，今天要用麻酱教大家做一个四大天王。首先把蒜头、洋葱、小洋葱、辣椒切片，再来把茄子、秋葵切成小块。把油加入热锅中，放入吉尼斯小块的巴拉尖，再把蒜头、洋葱、小洋葱和红辣椒倒入爆香。先把切好的茄子放入锅里炒，茄子熟透后，把切好的秋葵、长豆和四季豆倒入，翻炒后，把调制好的辣椒酱加入锅中，继续翻炒片刻即可。香喷喷的四大天王就可上菜。喜欢视频的就关注和分享。